你刚刚在干嘛？我只是想把妹妹叫醒。我告诉你，你下次再这样乱来，我就走了。小春花，别走。 你现在的任务呢，就是好好的养伤，其他的什么都不要想。嗯，听你的。 叶言，外面现在情况怎么样啊？我的属下已将各处叛乱弟子擒下。 顾婉已经死了。死了？那我们是不是可以出来了？虽然目前叛乱已经平息，但是传奇谷旧部人员尚未排查清晰，不知道还有没有意图反叛的弟子，所以还请春花姑娘继续留在冰谷照顾尊主，直到他功力恢复。 热腾腾的食物真好，哥哥快吃吧。小春花可真好，哥哥要加倍对你好。没想到哥哥也有这么乖巧的时候啊。哦，对了。 叶言姐姐说，外面叛乱已经处理的差不多了，哥哥伤好了就可以出去了。可是，哥哥的伤还没好。哥哥也可以在清月阁养伤啊。哥哥只信你。